妈，咱们家就不具备尖子生的基因。说什么？妈，新学校的分班考试我是全年级第一。哎呀，真棒，家树。妈，明天给你做好吃的。哎，你听听弟弟，你自己不努力还找理由。家树，行了行了行了，别瞪弟弟了，你还有脸？赶紧好好读书，别整些没用的，一天的。我警告你啊，你要是嘴巴再这么欠，我揍你了，信不信？我说的都是实话，谁让你自己成绩那么差，怪我喽？啊，不怪你，怪谁啊？啊，要不是因为你要转到重点小学，全家都要搬到这里，我会高三了还转学吗？我根本适应不了。明明是你自己笨，还不好好学，怎么能怪我呢？出去。我看见你就烦，你凭什么这样？这也是我的房间，你要是再欺负我，我就告诉咱妈。你就知道拿妈来压我。谢谢啊，谢谢啊。啊，对不起啊。新年快乐，你干嘛呀？快起来起来起来。大家快来看啊、哦！夏菊鞋都穿飞了，怎么会有女孩这么野蛮？大家快来看，看夏菊的鞋都穿飞了，你干嘛呀？你怎么这么讨厌啊？我怎么讨厌了？我就是实话实说。大家快来看，夏菊鞋飞了，宝宝、哎、准备上课，赶紧走了，进教室，快、哎！走了，准备上课了啊！哎呀，你上有伤，不宜久站，赶紧走了，打铃了，快快快快快！